是。来，就我一个，我一个。有没有抢过？下一场快复活跟有没有快复活？球！来，来，先退，先退，后面，后面，后面。继续，继续。哦。哎，谁带？哎，底下要看啊！刚那样算威尔赢吗？还是很瘦？那个肌肉相撞，蹦蹦。你要不要？他不是还可以打？哎。先退，先退，回来。嘿，辅导，谢谢。对。喊出来！来，抢回来！右传，帮王子正。上面，王子正。没事。你俩放在这方向，慢慢低啊。老公都输了。对啊。来，你要我去打炮？打。底油，过一个，哇，底过，对，打脚的，很底油，底多一个，底油，球，吊牌送出来了，哎，不要放过了，阿伟，不要，哎，多一个，你过一个，坐着。来卡特，哎，我打一个啊！打一球，来先上，走！哎！好球！不错，变不错。好球！好呀，我忘了。后面！哎，我放了。先抓后面的。对住啊！先对啊！吊牌之王。好球！哪个吊牌？把他吊牌。39啊。先对！好球！哎！好球！知道是得2次的。哎，加油啊！来，先退，后面要抓，后面，先退，好球，得不到，来，有几呀，走开啊，慢一点啊，大家不要
5分钟。太急了啦！好球！好球！那个大副。球谁要球哎？好感动。来，好球！我靠！是的，收手。他那个肯定没犯规，他就站在那边。好球！Go！3打2，3打2。为什么？所以不要那么勉强啊！对。哎，装得出来！篮板要！好球！阿伟稳住啊！学长累，我会听到。学长加油！空间拉开！有了吧？太强了！回轮！哎！篮板不要省力呈现，进去抢了。喊个暂停吧。我们安静。大人都在小了，你又要进去，老问题。然后你为什么要一直给他？大人空间就在小，你们进去就给内线能打吗？对。他连跨一步都没办法跨。哎，内线顶进去稳一点啊！用稳放的，太急了，不行就传出去啊！没问题，你们里面到底是节奏一直被对方牵着走。你们倒一次就打了，那哪就空档啊？当时不应该这样讲的，没关系，来做好。为了你不用什么节奏，你就自己稳稳的啊。哎呀，赛季线2波好好打，我觉得2波好好打，2波打很多。10比3。快高追啊！我去一跑，你追啊！用抢就好，兄弟啊！剩1分钟哎。剩1分钟。嗯。反正。后面大打1分钟。好球！抓一个！好球！我主选手，底油！抓一个！底油！来！好球！来 ，Go！ 好球！好球！不要！哎，3个！追一下！做好不好？快点！先等人落。有了吗？注意。先退啊！先退！ 7、6、5、
4、3、2、1。